少男版靓声村姑，天籁震全球。24岁的林玉群参加台湾的超级星光大道，以 Whitney Houston 的 I Will Always Love You 一鸣惊人。片段热爆 YouTube， 网民大赞他是男版的 Whitney Houston。 英国的太阳报和每日邮报都封他做台版苏珊大婶，美国 Yahoo 更加将他放在首页。这个五尺八寸的肥仔，体重高达250多磅，想都没想过自己竟然会变成国际大红人，受到其他各国的瞩目，这完全没有办法预期到的事情，有点受宠若惊，就怎么一觉醒来怎么好像在新闻上面看到我。他大学毕业之后在琴行打工，曾经参加过歌唱比赛，但惨遭淘汰，评判就笑他这种外形不如做鞋星了，连家人都反对他继续发歌星梦。很反对我继续就是唱歌，他曾经说过重话，就是说如果你要继续唱歌的话，就要把我赶出家门，然后断绝父子关系。不过英国靓声村姑的成功就成为他追求梦想的原动力，结果终于一夜成名。现在的他除了坚持唱歌，还勤力练跳舞。虽然瘦不到身，但他说最重要肥得健康。而最大的遗憾就是说这么大个仔都没拍过拖。有交过女朋友？没有，因为其实我本身是比较害羞的。就你现在是处男吗？是吗？好害羞，我太害羞了。所以没有嘛，没有就是，所以是。怕丑到不敢表白都不紧要，改唱情歌一人冧到女仔啫。